大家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刺客教条：大革命》。欺负平民是吧？戳死你！接下来在这一区啊，跟我同年又比我小两岁哦，我算错了，小，对啊，应该是小一岁啊，害我迟疑了一下。我们可以在学校相认啊！啊，刚刚那个地下道冒灰就在那里，之前进不去的地下道，原来是从皇宫那边进去的，难怪之前进不去。是说你为什么要打叉叉叉？为了要让我猜吗？他都不打滚欸，太失望了，点了打滚之后都不滚。Here, brother.对啊，如果你们想的话，有坏人。别害怕，跟你相认的人，他们都在梦碎啊。就看你们有没有要不要啊。拿破仑可不可以借我用一下他的大炮？好想要发射一下。好，我们到了。九月大屠杀。对不起，不是萌妹子，哈哈。This morning, I was accosted by three men carrying some poor soul's head atop a pike. Seems they mistook my uniform for a mark of nobility and demanded I shout "Long live the Republic" to prove my allegiance. 拿着长枪，我也拿着长枪。Suppose handing out tricolor cockades is now passé. What did you do? I shouted "Long live the Republic." A man of principle. Life is more valuable than dignity. But.This is what happens when you give command of the government to half-starved lunatics and command of the army to bloodthirsty savages. Rui. I wanted him assigned to some out-of-the-way garrison. The man redefines the term friends in high places. He's untouchable. But you know where I can find him. Rumor about the barracks is that he and a unit of his cronies plan on marching on the Grand Châtelet this afternoon.If he were to meet with an accident, few in France would suffer. My career certainly wouldn't. Well, practice your speech making. 意思就是要我去杀了他就对了。可是我还没报告给刺客组织，我可以杀吗？怎么换名字？Google加改。
对啊，用 Google 加感，就，右上角你会看到一个你自己的头像，虽然你没有头像，那个圈圈按下去，然后点到点自己的头吧，还是点，应该是点自己的头吧，就可以连接到自己的 Google 加页面，你试一下。Get their weapons. Nobody try anything.刚有个人走在空中，闹鬼！哦，蓝兵，这里今天都是蓝兵，被我屠杀好几次的蓝兵。Come on, boys, find me a warden. 就是你，我真的不用报告刺客议会吗？到时候又要被骂了。有五个入口，一个秘密入口，两个收藏品，四十个守卫。OK。邪术的机会跟声东击西，有两个可以帮助我过任务的。看协助的机会是什么？标一下，比较好确定它的高度。在上面，爬不上去。不行，那这个斜坡可不可以爬？这车子架好，感觉就是要给我爬。我不要错过了。If they try anything, shoot them. You'll go to the guillotine for this. 哈哈！哎呦，有人射击我！ I don't know what unit you serve with, but thank you. You can thank me by getting to the walls and stopping these killings. Oui, monsieur. 感谢你们的协助。啊，我要怎么回去？编辑账户资料改完了。你什么时候产生监狱很好爬的错觉？好像很有道理哦。监狱当然不好爬，监狱太好爬的话，犯人都跑掉了。接下来是另外一个机会。然后我肚子饿了。哦，这些刺好贱哦！不愧是监狱。不行，这里呢？我已经升到主官了耶，这么强，我就快要变刺客大师了。外送鸡排，不用啦。哎，目标就在那。那我哪还有需要什么什么机会啊？什么什么不机会了？我哪需要机会？
才刺杀三个。不是啊，这样我怎么有机会上来刺杀三个？这时候才跟我说要雷人，也不是这样雷的好吗？高手大师，他吃大双还太慢讲了，搞什么？吃宵夜，等开完台，我还有食物可以吃。窗台刺杀，这样叫我怎么窗台刺杀？让我去点火好了，看有没有其他机会。不要吃光光哟。好哦，看起来这边是没有办法走的，死掉了。那么惊讶干嘛？你以为我不会死掉？点火是要我点什么火啊？哎，他会不会这个任务其实是要我从下面一点一点打进来？这样我就完全走错方向啦。我真的以为你不会评价这么高。哎，这里有什么东西给你抓？在害我！一个。Well, now, did you make a charm just up and vanish now, did you? Two. 个我就在这边刷，他们全部死光算了。一群人聚在那边。Could try and cut him off. Straight on.你才发现吗？你是说坐在这边杀吗？哇，失败，没关系。那任务根本就来乱的嘛。呀哈！啊，我被打中。那这个绿色是要我干嘛？哎呦！哦，原来是这样。喂喂喂！
狙击手被移除。好啦，当暴徒啦。太慢的是你们，不是我。再见喽！千鸟从高处跌落。If you have orders to remove us from this hall, you must also get authority to use force. For we shall yield to nothing but bayonets. 2 ministers to govern. To govern is to reign.That is the essence of the problem. Mr. Mirabeau. Pathetic, isn't it? Surely, France deserves better. What was that? Palais de Luxembourg. Roy, clean up your mess, it's tight. Told you I could make him talk.You've done well, Captain. Breathe. The price of grain is higher than ever, Grandmaster. Our agents are in place to divert the shipments to our docks. They await only your command. Good. Starve them. Through famine and fury, they will see their false masters for what they are, but do it gradually. What you're asking will take at least a year, Grandmaster. If not two. So he took the gold, and he wanted to kill who?米拉坡又不是他杀的，我要回家了，拜拜，拜拜，记得去看 S 五世界赛。你说 LOL 吗？我没有要看啊。所以这样子又是要杀谁？为什么还要有一个小惊叹号？Is someone that moderate felt? This 小惊叹号又是什么？有人开枪打我！好啦，不管那个惊叹号是什么，你卡住啊！不管那个惊叹号是什么，我要走了，撤退。掩体刺杀，你们有看到吗？我又漏了一个，真是的，100%！他果然是想要我从某一个入口，那个秘密入口攻进去，然后很神秘的找到一个爬行点。弗雷德里克·鲁耶，弗雷德里克·鲁耶上尉，于1789年加入法兰西卫队。法国御林军队刚好见证法国大革命的开端。身为一个穷鞋匠的儿子，鲁耶没有任何希望在一群贵族身份的法兰西卫队里晋升上去。据太宏才所说，鲁耶没有留下……哎，这不是刚刚看过了？他最后死在巴黎古监狱，于9月屠杀丧生。刺客团赢4次，双剑骑士团没有赢过。今晚我直接爬上去。对啊，我怎么知道他要我走里面？居然不回议会，不敢回去。有贼别跑！哦，害我扑街2次，这么会跑！
三柱，再破戒我就拿枪杀了。哦，讨厌，现在离近一点的。我已经不止第一次看到有人身上背那个超级大桶子，然后在那边走了。那是什么？有钱人2.4K。不止吧？你说我的钱吗？我的钱很多啊！哎，又有。按太快了，傻芊芊。一直扑街。怀疑我？怀疑什么？戳死你！我觉得长枪真的比较好用，各种枪。巴黎日报1793年，是不是又跳了一年？公民丹顿和罗伯斯庇尔决定在公民卢韦及其党羽攻击之前，为他们的行动及明日展开捍卫。在此应危险的时期，革命需要强而有力的领袖，不怕做出最艰难决定之人。拉法耶这个奸诈的走狗有最新消息了，巴黎公社被派去伤寒的可敬社员被他指控并逮捕，然而其勇敢的军队却不愿意进军巴黎，迫使他放弃军职逃去投敌。雅克卡夫的制革厂再次招募工人，我们每天工作10小时，并提供支薪休息时间给员工去呕吐，这是高于同行的标准。若员工因此英年早逝，也会准备一小笔慰问金送到员工家里。好烂哦，这样谁会去啊？拉法叶真的超可怜。怎么说，拉法叶是那个吗？之前怎么采购那个也是拉法叶同样的东西吗？这很久以前应该不一样吧。马拉死了，公民们，革命的火焰已经暗淡，我们最忠诚的拥护者就连坐在澡盆内都会遭到恶毒的暗杀。我们会公布犯罪的详细情节，因为他们轻描淡写避重就轻，但现在让我们低下头来哀悼这位伟大的革命家。女战士为革命战斗，读者应该记得经验四座的西罗戈尼马希特，他是许多革命事件的领袖，而现在他已开始率领一帮妇女战士了。我们向这位非凡的女性表达敬意。法国革命同时促进了美国独立，所以这我知道啊，那跟军舰采购有关系吗？你知道我说什么吗？有一个什么拉法叶舰弊案。三代的事情，妈，我对三代真的没什么印象。哇！
他发现监视器带来事情，我就想说应该不一样。三代我没什么印象，最主要就是因为他的任务太重复了，一直在我去杀小动物，叫我去杀某人之类的。玩到后来就没有很想玩，就随便打一打。因为拉法耶命名军舰，哦，原来是这样子。爱丽丝又见面了。What do you know about grain merchants? Good to see you too.Most of them are very poor just now. Why? I have a lead on Germain. He has a woman named Marie buying up grain shipments and diverting them to a private dock. Marie Levesque? You know her. The Levesques have been Templars since the Third Crusade. Marie was the only one who argued against Germain's exile. I'm not surprised. She's thrown in with him. Any idea where we might find her? Not her, no. But what little grain makes it to Paris these days is unloaded at the Hôtel de Ville docks.Promising. I'll start there. Perhaps I can learn something of Madame Levesque's whereabouts.拉法叶因为协助美国独立被指控为叛国贼。等一下，法国不是支持美国独立的吗？法国不是还送了什么给美国支持他的独立吗？爱国者报1793年，国王被软禁在巴黎了，国民会要负责法国的安全。甚至我们的敌人已经群集在我们的边界上，有机会的话他们就会突袭，除非路易个人有危险。立法部门宣布自己不适宜继续执行治理国家的工作，于是由最近引人注目的事件正是由最近引人注目的事件层出不穷的缘故，全新的国民会议即将被选出来，以更适切的迎接未来的挑战。运动者卡米尔·德穆兰用他的破纸去发刊《老科尔德利报》，我们并不反对任何人出版自己意见的权利，但他的手沾染了血还不够多吗？他最后能够不再发表意见了吗？科西嘉人狂热的心燃起了真正的共和之火。年轻的炮兵指挥官拿破仑·波拿巴就是一位值得注意的人。现在他虽然是普通的低层军官，但这位公民未来的军旅生涯一定是前途光明，技压群雄。共和国就交给他那双勇敢的手上，他已经这么有人气了。这边依然继续在吊死人。我没有办法去看那个宝箱，这里吗？耶，很多自然开不了两星宝箱都可以慢慢解开。
Sorry， 拉法耶因为倾向于君主立宪而被基金派指控为叛国贼。哦。那感觉刺客好像，刺客和圣殿骑士好像都卡在那个这两派之间，我不是特别支持哪一个。Hey, come back here! You've missed the key, you dolt. Where are you going?划过码头的船。别触碰到水面 ，OK。看起来他有安排好我可以走的路，所以我可能要快一点了。这样下去要跟丢了。啊！为什么要跳下水？有什么毛病？从这个吊车上去。哇！干掉目标，这样我可不可以重解不碰到水面的任务啊？这么多障碍，跑不快，其实。Time to chase the boat.Faster, you dump! Don't get me wrong, man. Support! 没有再掉到水里了，距离也没有再增长。他在追逐中在杀人，解完这个大概就要撤了，应该差不多吧。在追逐中杀人，因为我怕他追逐我啊，那我不要杀，不杀试试看。我想说解决他比较安心，不然他从后面射我，我不就也追不到。What's going on? Where is Monsieur Lafrenière?